大家好，我是新车帮小沈，在我旁边是辆奔驰1260，在打转向的时候啊，底盘有些异响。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。这个车主在打方向的时候啊，我把手放在这个减震簧上，明显的感觉这个弹簧在震动，所以由此判断，这个前减的压力轴承现在存在一定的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。我们用专用工具把这个弹簧先给收起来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压力轴承里边有噪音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压力轴承安装上去。我们再来测试，这种震动感消失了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前减的压力轴承损坏引起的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